这个人你是谁啊？你是记者潜伏在这里面吗？不知情的人还以为我在迷恋那个味道呢，就跟着他跑。小孩就说你什么意思？他说 I want louder I want louder 啊。我跟你讲，那一幕都比整个电影好看。我从加拿大来的，闭嘴闭嘴的那么火大，白目死了。欢迎收听紫砂欧娜，大家好，我是欧娜。首先跟大家预告一件事情，就是下礼拜的紫砂 Podcast 应该会停更一次。为什么呢？因为我要去跨年。我们这次跨年要去山上包民宿3天，我连那边网络好不好都不确定，更不可能就是提着麦克风上去录音，会感觉太劳碌命，所以这次应该是会停更一次。那如果你没有看到更新或什么的，应该就是我的晚安直播，或者是我无聊录了一些短短的东西有上架这样。好，今天的主题一样又是最近发生的事情，可是因为我觉得都是蛮逗趣或者是印象深刻的，想说可以跟大家来分享一下，不确定会讲多久，可能20分钟就讲完了。好，首先第一件事情就是最小的事情，我前几天上班遇到一个好另类的同事，是怎么样呢？我不得不说17还有我以前的金星都很常遇到很奇怪的同事。如果你们有听过我以前的 podcast， 我真的是非常爱讲同事的各种怪事。17的话，我印象最深刻的同事就是臭脚同事。怎么说？就是有一次上班呢，整层楼弥漫着一股屎味，真的是塞逼到不行，就是有人真的踩到大便那么臭。当时就是我跟义父都闻到了，但是少宗就一直闻不到，所以我一度以为是我跟义父中间是不是死了一只老鼠什么的，反正就非常的臭。然后我就好生气，我就气到发现实动态说，为什么8楼一直有大便味，到底是怎样？我就真的太生气，觉得太臭。结果此时就是有追踪我 IG 的一位同事，他就密我说，他怀疑好像是他斜前方的同事脚在臭，拍了一张照片给我。因为那一天是雨天，然后那个同事呢，他就是穿了一双类似帆布鞋，没有穿袜子。雨天的关系，他就把那个脚就是从鞋子里拉出来，然后就踩在鞋子上，就是可能要让鞋子风干或者是脚风干之类的。但是他们那边发出了浓烈的臭味，非常的像大便。好，所以当时原本只是我跟义父在讨论说好臭好臭，后来我们就开始怀疑说应该就是那位同事没错了，因为真的是越走到那边味道越浓。而且这件事情不止在我们同事间开始谣传说好臭好臭，连主管们都开始站起来说你们有没有觉得这边臭臭的啊？然后连楼上那种总经理特助，他下来跟我们的主管对事情，也一走下来说8楼怎么那么臭？就是这么臭，就是这么臭，没错。然后呢，我后来真的是受不了，我就去厕所想要醒脑之类的，结果一走进去厕所就发现，干，我简直陷入毒窟进入毒窟。我就走进了一个女厕的某一个隔间，最浓的味道，我就立刻冲出来，然后结果就有其他同事大笑这样，然后他们就有私讯跟我说，就是那个女生刚从那间厕所走进去，然后我就马上紧接着进去，不知情的人还以为我在迷恋那个味道呢，就跟着他跑。好，反正 anyway， 最后你知道发生什么事情吗？他们那个部门的主管直接宣布他们部门提早1个小时下班，因为那个主管他真的找不到味道，然后他请所有的同事下班之后呢，他一个人拿着拖把，然后喷那个什么香茅水还是什么的，他在拖地，因为他以为是有人踩到狗大便，然后一直拖，消失不去的气味，消失不去的气味。然后结果呢，最后还有大概2-3个都是部门主管，都是40-50岁的人，他们还聚集在一起，开始在8楼走来走去，然后就停在那个女生位置附近说，就是这边味道最重怎么的，说到底是怎么回事。然后那时候真的好想走过去跟他们说，就是那个女生脚在臭，不要再问了。好 anyway， 我觉得这件事情最大的问题，我从此以后对这个女生就是有了一个大便味印象。她已经完全现在脚不臭，而且她现在也没在穿那双帆布鞋，她现在每天都穿一模一样的白色靴子。可是我光是看到那双白靴，我还是觉得好臭，就是这样，这是真的让人很苦恼，苦恼个屁哦。好，反正我其实刚原本只是要讲一下
17常常遇到怪同事，而且这故事我大概是2年前发生的吧，我2年前就有在一些直播讲过了。今天要讲的是我前几天遇到的一个怪同事是怎么样呢？就是因为我们主管非常喜欢大声的播各种影片跟音乐，最近呢公司没有人嘛，我们部门没有什么人，然后我们team又在做什么歌唱节目，他就非常大声的播所有报名者的海选影片，而且多大声，就是类似你在学校念书那种放学钟响这么大声，就是整层楼都听得到，超级大声的。我那天进公司，我只是去处理一下发票合约，我就是去一下我就要走了，我并没有要久留，可是还是坐在位置上一阵子，就目睹了一件很奇怪的事情。当时呢，就有其他部门一个中年男子，我根本不知道他是谁，他到底是谁呢？不知道，反正他就走过来，离我们部门很近，最后就走到主管电脑附近。其实当下我们就有点吓一跳，因为想说你是谁？然后我主管就赶快把音乐切到说，不好意思，是太大声了吗？结果你知道那个人说什么吗？那位中年男子他就说没有啊，我觉得好好听啊，他们唱歌怎么这么好听啊，不会太大声，不会太大声，他就类似这样。然后我就想说会不会太夸张？其实说实在，很多报名的人有些也是在搞笑的，根本没有这么好听。那个什么，我差点讲他闲杂人等，那个中年男子，他看起来真的觉得很好听。然后我主管就说：“不好意思，是不是太大声了？我可以小声一点。”就那个人说：“不会，真的好好听啊 ！I want louder, I want louder 啊！”然后我就吓到，想说怎么有这么奇怪的人？我想说这是怪同事，我就传那个 LINE 的讯息跟我同事说：“我在公司遇到一个好奇怪的同事。”他好奇怪什么什么的，我说晚上再跟你们讲，因为我们晚上要去吃饭。结果后来呢，换我要离开公司嘛，我就拿着我的东西，然后我就进电梯。结果没想到我跟那位中年男子一起搭电梯，我跟他是完全没有见过面，也没有讲过话，我们算是初次见面，只是一起搭了同一台电梯。我就按了1楼，他原本是背对我们就2个人都面对着电梯门，结果他就突然转过来跟我说：“那些人唱歌真的好好听哦，什么什么的。”其实那些人说实在他们也不是我，就是他们只是我们收到的报名资料 OK 是我们听的节目，但是也不是我主要负责这节目，所以我就说真的吗？好谢谢这样，因为也不知道说什么，只好说谢谢，假装那些人都是我唱的之类的。结果他就说什么真的好好听哦，好喜欢，我平常在公司都听不到这些好听的歌声。我就想说真的太怪了，为什么要跟我攀谈这些？就客套性的跟他闲聊，我就说你不会觉得太大声吗？这样。结果他就整个人往前向我踏了一大步，说：“不会啊，我要更大声，我要更大声！”我吓到，因为他整个离我太近，我还吓到往后退一步，想说怎么离我这么近？真的是怎么会这样啊？讲了一个废话讲超久。好了，反正就是以上是我最近遇到的第一件怪事情。第二件事情呢，就是跟少中透过 S 姐工作人员的邀请呢，我们就去参加了西地想聊的首映会，然后再次的帮 S 宣传一下，虽然这也不是什么制度。小 S 在 Catch Play Plus 有一个全新的节目，然后他是专访一些大明星，像是黄子佼，像是贾静雯、许瑋甯、哈林之类的，就是专访了很多大明星。你们把它想成欧普拉脱口秀之类吧，反正他们就是在不同的地点上闲聊，或者是玩快问快答。反正我们那天的特映会就是要去电影院收看他的第1集，是黄子佼跟露露上的。首映的那一天呢，就还是力宏之乱的前几天吧，所以那天来了非常多媒体，大家都在那个电影院外面呢，堵着麦克风，然后要小 S 回答王力宏或者是汪小菲的题目，使劲方法问了各种迂回的题目，说那你会就是想要邀请李静蕾吗？想要邀请李静蕾上第2季吗？那你有联络王力宏吗？就类似他们都会问各种题目，但是小 S 就是一开始就有说他不回答汪也不回答王的题目，真的跟大家说声不好意思，他就是这2个人相关题目他都不会回答。后来记者真的是问不出来，记者就是真的一片安静之后，小 S 说好没问题了，谢谢，这样他才进来，然后我们就开始看第1集的首映嘛。那第1集的首映呢，我个人是觉得非常的喜欢，虽然很多人问我说会不会有什么尴尬剪辑或是什么奇怪的 tempo， 那我可以跟大家挂保证，就是真的没有。我知道你们很多人可能被当时在姐姐好饿的那些剪辑风格有点就是觉得很不适应，但是这个节目它真的没有，而且目前它第1集已经上了，然后是可以前48小时免费收看，有去收看的网友都有跟我说真的很好笑，所以大家可以去放线收看。
我也觉得非常的好笑，而且小 S 活力十足，状态很好，一点都没有疲倦感。好，讲了这么多，为什么要讲这个活动呢？因为当天发生了一个史上让我最生气的 QA， 我根本不 care 这些被我点名到的路人或者是观众们，你们有没有收听我节目？应该是没有，因为看起来是没有啦。但是我真的不得不说，这几个人的 QA 让人很火大，我真的是在台下，我真的不管3721，我就是想要趁乱说闭嘴闭嘴的那么火大。好，首先大家知道 QA 是什么吗？给你们3秒钟想一下。好 ，QA 就是不管你出席在一些电影的什么映后啊，或者是一些大明星的见面会，都很容易出现这个东西。那一般来说，你就是必须要针对这个明星的电影，然后提出一些疑问，例如说问月老说 ，OK， 为什么是这样加了这些剧情？为什么要选他们当主角？随便，反正就是要类似问一些这种题目。总之就是简单来说，当天的4位观众可能他没有阅读过 QA 这2个词的意义 ，OK？ 那天的观众很多是来自于什么参加网络抽奖来的人，然后有一些是 KH Play 邀请的 KOL， 然后有一些是小 S 的朋友或者是工作人员请来的人，例如说我们这样。后来最后整个第1集播完之后，全场哄堂大笑，大家一直尖叫啊鼓掌，整个结束之后就开始进行 QA。第1题是一个男生，他坐在第1排，他就举手说我想要请问一下，可以跟你拍照吗？这是 QA 吗？我想说你这个人知不知道什么是 QA？ 他根本就只是想拍照我真的是好昏倒。然后小 S 怎么可能当众说这不是 QA， 不可以拍照？他一定是说好啊好啊，然后那男的就上台，然后就拍照，他大概连拍了会不会有15张啊？真的是他一直摆各种性感动作，然后我就好问号，想说这不是 QA， 但也就算了。我想说 OK， 他就是很喜欢 S， 他当下最想做的事情就是拍照，我也就算了。然后接下来第二个呢，他就是很明显的应该是非常想被 Q， 因为他全身穿了一件很夸张的衣服，所以他举手的时候 S 就自然的点他，然后就请他上来介绍他的服装。他介绍完整套服装之后，小 S 就说你应该是 gay 吧？然后他就说对啊而且我哥哥也很喜欢你什么什么的。他说那你哥也是 gay 吗？他说我哥不是 gay， 我哥是直男，而且他最近要跟他老婆结婚了，那在这边也祝福我哥什么什么，就整个他开始要祝福他哥，可是我们根本不知道他哥哥是谁，然后整个人就是很激动，然后最后你知道他最夸张的事情是怎样吗？最后小 S 说好谢谢你，然后那个男的就要抱小 S， 结果他抱的程度是强抱，然后还几乎要把小 S 抱起来，保全还往前冲，保全还冲出来要阻止他。就是一个这么闹。第3个是让我最火大的一位女听众，反正3个 QA 都回答完之后，制作人就说可以再加一题 QA， 然后就有个男生举手，然后我们大家就引颈期盼，毕竟是加码的 QA， 就想说你到底要问什么？毕竟前3个都非常的闹，希望有一个可以来洗刷这些就是尴尬的瞬间。就第4个就说我想要请问一下，就是你对于我在干嘛？我已经不知道是我讲不好，还是我在模仿他。好，反正他就说，就是对于朋友跟家人，请问你最近有给他们什么建议吗？反正他意思就是他问王力宏跟大 S 离婚，请问你最近有给他们2个什么建议吗？我想说这个人你是谁啊？你是记者潜伏在这里面吗？那个特映会现场是没有记者的，可是我们怎么会出现一位记者就是潜伏在观众区，然后问一题，小 S 在外面已经完全不想回答题目，当下小 S 就唱晚安曲给他，然后我们就没有回答，然后整个特映会就结束了。你说多让人火大，这是什么意思？没有一个 QA 是正常 QA。 好，然后我们接下来进行第3题，刚刚提到那个第3个最让我火大的 QA， 因为刚刚我提到说第1位他有说他是从澎湖来的，他说他为了要来见小 S 特别从澎湖飞来台湾本岛，就是来参加这个特映会。然后第3位举手就说我从加拿大来的，然后小 S 就很惊讶说从加拿大来的，你还隔离吗？什么什么，就很惊讶。然后那女生就冲上台，结果小 S 就说所以你是特别来看我的吗？那女生就说也不是啦，这样。我
我想说好白目哦，你根本就只是从加拿大，然后可能家里有事，或者是你要干嘛办什么事情，你回来台湾，你干嘛假装是为了要来特映会啊？首先觉得他很想出风头，下一件事情就是我真的身为铁粉以及前工作人员最不爽的事，就小 S 说，那你喜欢那个西地想聊吗？你喜欢这一集吗？你看完心得怎么样？我现在就真的来模仿那个女生哦，不是我口技，就是那女生说，就是我觉得，就是有一点，好啦，没事。你说多让人生气，就讲那么多欲言又止的话，然后最后就是感觉要批评，然后你最后就是可能不知道怎么收尾，然后就说好啦，没事。我快气死了，我就立刻就跟少宗对眼，然后我就说白目死了。然后小孩就说你什么意思？他说你是觉得康熙比较好笑是不是？然后那女生就说对啊，康熙比较好笑。我整个压心脏，史上最白目冠军，真的是白目冠军。然后很多女艺人如果遇到这种事情，应该是整个变大变脸吧，就是跟我刚刚那个同事脚一样臭的那么臭，气死啦！想说你来看我的特映会，然后这是我自己睽违多年，然后再次独挑大梁，然后明明就表现还不错的节目，结果你又说还是康熙比较好看，那你干嘛来啊？就是你知道当下真的台下很多观众真的是当面给大家出糗这样子然后小孩说好啊，那我把蔡康永电话给你啊，你是他粉丝对不对？什么的，他还搞笑带过去。可是当时我在下面就是想说，这女的你不准给我拍照，因为那女的还说，那我要给你拍照。我想说拍个屁啊，你知道，就是你知道其他在底下人都会想说拍个屁啊，你根本不爱他吧，你拍个屁，然后就很气。他拍完照之后他就下去，然后后来整个电影散场的时候，因为我们就是在电影院看嘛，所以散场的时候他还跟那个第二位什么祝福自己哥哥结婚的那个，他们两个还没很开心在那边拍手说太好了，我们都有拍到，然后什么的，我真的看到就好生气。我想说你们两个好白目，一个就是不知道在干嘛，然后另外一个讲话真的是不会讲话就不要讲话你懂那欲言又止吗？就那欲言又止，好没事，最让人生气了。我知道在气个屁呀好的，大概就这样啦，就是那个什么。我就有骂好久。以上就是小 S 这个特映会的事情，好好笑。好，下一件事情呢，就是我们又去参加了另外一个活动，某某明星邀请我们去看他演的一部电影，然后他在那里面担任的应该是比较小的配角，或者是微微客串之类的角色。然后这个电影呢，声势非常的浩大，那一天好像是首映还是特映，总之那一天他们包了3场泰坦厅，就是那种超级大的影厅，这样完全坐满。好，那天呢，就是我们4个人都有去参加这个特映，就是原本呢我们4个不一定有空参加，什么事情让我们排除万难也想要去看这部电影的呢？就是义父跟我们说他大学的时候有在里面担任临演，就是他有曾经在里面担任临时演员，他那时候被同学找去啊什么什么的，有帮女主角倒杯酒还是什么的。好 anyway 听到义父有当临演，我们就是非常的想去，因为想要在里头找寻义父，这就是我们去这部电影最大的主因。不过我们其实原本在看这部电影前，我们彼此都有一个预感，因为这部电影是义父大3的时候拍摄的，大3大概是2-3年前的事情。根据杏林医院或者是打喷嚏这2部电影来说，都是拍了很多年迟迟未上映的这种电影，大部分拍出来播出来影评都是烂或者是很难看。所以当我们知道这部电影它是 maybe 可能3-4年前拍的，其实内心就有点害怕，想说可能是个烂片。但是因为现场实在太多人，而且里头有非常多明星，像是那时候我们坐那一排呢，2个男女主角都坐我们这一排的最右边，我坐最左边，虽然就是在同一排。然后另外我还有看到一些演杏林医院的那个女配角，还有看到麻吉弟弟啊 I don't know， 可能就是真的太盛大了吧，反正就有看到蛮多演员的，所以内心又很紧张，想说我一定要专心看这部电影。结果呢，我们在走进那个位置的时候，因为我们是4个人坐一起嘛，然后我就说我要坐最外面，然后少东就说他要坐中间，然后他还很大声讲说我怕我等一下睡着啦，我还打他，我想说也太没礼貌了吧，还说等一下会睡着，我还这样打他说不要讲这种话啦。然后我们就开始正式的看。总而言之，这部电影真的是很安静，就它很安静，然后算是很多莫名其妙的地方，我觉得就是很安静，然后外加节奏蛮怪的，所以我真的是有点看不太懂。
我大概知道他要表达什么，可是又有点觉得说这样子表达是对的吗？就是内心五味杂陈。然后此时就发生了一件事情，就是坐在我右方的潘少忠先生呢，他就突然这样，他打呼了，我就立刻转头看，然后他自己也被他打呼声吓到，他立刻惊醒，我就说好尴尬，就是真的是好尴尬，因为全场真的很安静。我刚好提到这部电影是一个安静的电影，然后他就这样一声被自己吓醒，他也就笑一笑，就那种然后就清醒了嘛，因为真的是打呼吓到自己，所以真的是不敢再睡。然后接下来换我，真的好困，我想说，天哪，真的好闷的电影，果然跟我想的差不多。隔了很多年才上的电影一定有问题，他一定是有被什么投资方讨论说这部电影可以上吗？这部电影剪辑起来怎么就是怪怪的？我 I don't know， 我就觉得他们应该是有遇到这类型的问题，因为真的就是好无聊。然后最后发生什么事情？我呢看着，然后我就这样闭上了双眼，然后我也这样。就是发生了这么尴尬的事情，我刚少完少中打呼，大概过半小时后换我打呼，怎么会这样？我真的是被自己吓到，好丢脸。然后换少中转头笑我，怎么会这样？真的好困，因为当时我真的被少中的第一声打呼吓到，然后我就把手伸进去包包，然后我就按了锁定键，然后我就截图，我想要截时钟，我想要截时间，我就有记录说 OK 少中是什么9点56打呼的，因为我们那时候电影是9点半开始，我就只是想记录说 OK 他看20分钟的打呼，原本是想要回去就是好好发文笑一下少中，结果殊不知10点20几分我又再次截图，因为这次换我打呼，整个下来之后就觉得太糗了，我也不敢发。反正至少邀请我们去看电影的那位经纪人，他应该没有在听我 podcast， 可是他可能有我 IG， 他会看到我睡着的限动，所以我决定就是发 podcast， 因为我觉得他应该听不到。好，总之就是一部让欧娜与少中轮流打呼的电影，就是大家自己斟酌要不要去看。因为我个人可以跟你们大推的一点就是里面有很多做爱的戏，就很多床戏，算是相当精彩，然后也是非常的性感这样子。大家如果想要一睹为快可以去看，那如果你们就是想要了解剧情，然后或者是观察演技的话，我就觉得 OK 是可以略过。整个电影看完之后呢，我们就是因为那时候已经在11、2点，我们就要搭计程车回家。此时我就发现我旁边出现了一组人在发光，总共只有3个人，分别是易智言、陈柏霖跟桂纶镁。他们3个人穿全黑，然后撑着2把伞，桂纶镁帮易智言打伞，就是他们也在等车。我跟你讲，那一幕都比整个电影好看。桂纶镁跟陈柏霖实在是长得太好看了2个人，然后后来易智言就走了之后，他们2个就继续站在我斜前方聊天。我想说这什么电影画面啊，他们怎么私底下没化妆样子也这么好看，我真是 shock。然后明星就是会发光，然后我当下就只是看着他们想说帅死了，美呆了，我真的比电影好看，比那个2个小时的电影好看，就是这样。而他们2个会不会讨论剧情，也是在讨论说就是刚刚好像有听到打呼声的 I don't know。 我根本觉得他们应该是跟我看同一场，因为那一场真的很多明星，我怀疑他们2个就是来跟我看同一场电影，希望他们没有听到我跟少中的打呼声，谢谢。好这集会不会太短啊？没办法，因为最近真的是就是算是非常的忙，而且下个月更忙。1月大概有3个团购，预告很久的银耳啊，或者是上次直播聊到的那个按摩棒跟什么我讲不出口，另外一个东西名字讲不出口，反正那些东西都要开团的。然后因为上次半夜开直播，我开的时候大概有300多个人听我介绍按摩棒，他们大家听完都纷纷的说很想买，所以我想说 OK， 我就隔天立刻回信给厂商说，原本只是要置入在 Podcast， 可不可以改成开团购呢，就之类的，反正就是有进行一些讨论，所以最后就确定 OK， 按摩棒也会开团购，那欢迎大家来收看我的介绍直播咯什么意思？最近大概就这样吧，最近好像就只有这些事，生活很忙，然后一直在关注王力宏的事情。其实少中他有说他对王力宏新魂变很腻，我也是因为我昨天做指甲的时候，我旁边2个客人
就是已经换了2轮，都还在讨论王力宏，然后同一个美甲师跟他们讨论一样事情，我都想说真的够了，力宏的事情我的耳朵真的是要关起来，我真的不想听太多，而且大家的观点都不太一样，有些人甚至还会开始争论说可是怎么样怎样，可是他也怎样怎样，反而变得觉得好像真的没必要了，就是英文也是个喜新厌旧的人，我每次对于一些东西就是一开始很投入，马上就是化为乌有，就是整个超级心如止水，完全没感觉。好啦，那就希望下集的百分百不要再聊太多力宏，我们也会聊一些其他地方的八卦。好的，那再次谢谢大家收听。那参讲娱乐100%。好，再次谢谢大家收听。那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话，记得要订阅我的节目。就是如果你是新朋友的话，请记得来订阅我。然后我的另外一个节目娱乐100%也记得要订阅哦。目前它在排行榜上可是冠军呢，但你们听到这集的时候，可能已经掉到10几名，到时候大家麻烦自己去找一下，谢谢。好的，我们可能下周见，拜拜。就是因为 Eve 有跟我们说他在里面有客串一个重来我讲错，我闻到了，可是少中闻不到， Eve 闻到了。等一下重来一次。简单来说就是当天的那4位，好重来哒哒哒嘟嘟嘟嘟嘟哒哒哒